现在可以看到这个房顶上还有那么一两座这种以前皇帝的雕像，它因为这个雕像的重量太重，所以呢都被拿到下面来展示了。现在你可以看从右边慢慢我在移动，这里每一个雕像都是他历届的国王，他的国王的名字也都很有趣，都是叫做不是叫 Charles 就是叫 Philip， 所以他几届的名字都很好记，就是叫 Charles Philip Charles， 然后 Phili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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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harles， 而且他们都是近亲结婚，所以慢慢的生的孩子都是傻子，所以西班牙的这个王国后来就慢慢的就衰败了。